2.3万升油已经流入了大海了，造成不可逆的污染。这又是日本干的好事。近日，据日本媒体发布的消息，因为受到大地震的影响，石川县志贺核电站发生了一次前所未有的泄漏事故，再一次震惊世界啊！从飞机上往下俯览，这日本附近的海面上厚厚的覆盖着一层油污啊！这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海底油气管道泄漏。那这件事情经媒体曝光后啊，要求日本官方进行调查并给出结论。2天后，当地百路电气公司公布调查结果啊，给出了3个结论。第一个，这泄漏的是油啊，不是核污水啊，总量大概也就是3500升啊。言下之意呢，这影响很小啊，就像是往这水缸里面滴了一滴墨一样啊，很快就会被稀释了。第二个，这可不是核电站运营事故啊，这次的泄漏事故是由大地震引发的啊，具体原因是核电站的变压器管道受损啊，导致用于绝缘和冷却的油给漏了出来，而电站防火设备的开启又加速了泄漏的过程。那换句话说这是天灾啊，这不是人祸啊，和日本政府和电力公司可是一丁点关系都没有。这第3个也是日本人反复强调的检查过了这些油没有核辐射污染，听上去呢好像也不是什么大问题。那毕竟比起日本业余置业的排放核污水，这泄漏的油污那并不算多还不带辐射污染。那这一种睁着眼睛说瞎话的说法，那很快就被推翻了。这网友指出官方披露的数据压根儿不可信，并公开了油污不断流入大海的照片。在事实面前，涉事发电站北陆电力公司很快就承认，志贺核电站泄漏出去的油污不止3500升而是多达2.3万升，足足多了5倍啊！日本一些还有点良心的专家也站出来表示，这些泄漏事件后果那同样严重，受污染的水流入太平洋，会对海洋生态系统和沿海的居民生活造成不可逆转的影响。我就奇了怪了，这全世界又不是只有日本有核电站，那为什么日本的核电站就是麻烦的来源呢？那不是今天排放核污水，就是明天又泄漏了个什么东西？不是说日本人最具有匠人精神吗？为什么不把核电站搞得扎实一点呢？日本核电站的问题暴露的是日本政府这几年的不作为远了不说，那就从这一次大地震来看，对日本人沉稳靠谱的印象那真的要好好的改一改了。大地震发生至今已经超过了10天了，黄金救援时间早就被耽误了。日本政府的应对措施那可以说是非常拉胯，救援迟缓不说，这自卫队、警察等部门的应急行动那也是混乱不堪。地方政府呢有心无力，那只能是盼着外部援助到目前为止，超过3万人沦为灾民300多人失联，死伤更是不计其数那现在灾区还是断水、断电、缺食、少粮的状态这地震可以说是政府能力的试金石。面对这样糟糕的管理局面，我们难道还能够相信日本人能够管理好自己的核电站吗？尽管说日本人打死不肯承认自己破坏了海洋生态，但是这报应很快就来了。就在泄漏事故发生的同一时间，这日本国内发生了2件怪事。第一件怪事，那根据日本北海道新闻网站的报道，北海道南部沿海地区再次出现了大量死亡的沙丁鱼。当地工作人员赶到现场确认，这死鱼分布在海岸线大约1公里范围空气里面飘着一股令人窒息的腥臭味和前几次一样，同样是找不到沙丁鱼大批死亡的原因。我带大家回忆一下2023年这日本连续发生了3次大规模沙丁鱼死亡事件。第一次10月份在熊本县90吨死鱼铺满海岸线，12月北海道函馆市死鱼尸体覆盖了1.5公里长的海岸线，海浪把死鱼卷进海里，再拍上沙滩，好不壮观又过了几天，三重县死鱼高度没过成年人的膝盖这官方估计起码有1200吨。这么密集的死鱼事件，连80岁的老渔民都表示这活了一辈子都没见过第二件怪事那同样和鱼有关。这1月11号，根据日本福岛市卫生保健部门的报道，在当地的一家酒店发生了集体食物中毒事件。在当地这家酒店住宿用餐的客人当中已经有101个人出现了呕吐、腹泻等症状。这送到医院检查发现这罪魁祸首是酒店供应的一份生鱼片
当地政府已经责令涉事酒店停业整顿。这中毒的101个住客当中最大的91岁，最小的那只有5岁，目前还没有出现重症。这日本号称是全世界最会吃生鱼片的国家呀，这吃生鱼片中毒的事几年都发生不了一次啊。当地人猜测这很有可能和福岛核污水排放有关系。我国古代《资治通鉴》上曾经这么评价日本人：知小礼而无大义，居小节而无大德。那现在看来，古人早就看穿了这个民族现在的日本那已经是今非昔比了成了造假的天堂粉饰太平和隐瞒真相已经成为了文化传统。丰田旗下日野汽车发动机造假日立化成数据造假三菱电机和神户钢铁也造假。成年人都知道，要隐瞒一个谎言，就要制造无数个谎言一系列造假事件的背后，都是一个个巨大的隐患。曝光出来的已经是不计其数，那没有曝光的呢？日本国内的核电站一共超过30座，那现在福岛、志贺和百崎这3座已经出了问题，那剩下的呢？我们不得不防